即將卸任的德國總理默克爾訪問以色列，承諾繼續打擊反猶太主義。默克爾和以色列總理貝內特到訪耶路撒冷猶太大屠殺紀念館，悼念二戰期間在納粹集中營死亡的猶太人。默克爾強調打擊反猶太主義、仇恨和暴力，確保以色列安全，會是德國每屆政府的核心議題。要解決以巴問題，不應該抹殺兩國方案。但貝內特說，如果容許巴人立國，或者會建立恐怖主義國家。今次是默克爾任內第八次，亦是最後一次訪問以色列。